隔空对唱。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，我们一样有最脆弱的灵魂。出道超过30年的疗伤天后辛晓琪在台北 Legacy 开唱，开场大秀柔美转音。回归小场地，跟歌迷拉近距离，辛晓琪献唱过去影剧作品插曲，甚至和已逝港星张国荣隔空合唱。这次演唱会精心准备26首歌曲，要让歌迷大饱耳福。连唱3场，门票火速销售一空。辛晓琪在2位吉他手的伴奏下清唱，不插电版本歌曲让歌迷听得着迷，度过难忘夜晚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